逗乐儿歌。逗乐赶紧睡午觉了。我不想睡，我想和豆豆玩。我们玩奇怪的睡姿游戏吧。小动物们要睡觉，奇奇怪怪真搞笑。火烈鸟个高高，粉粉的小外套，睡觉只用一只脚，稳稳的不会倒。小动物们要睡觉，奇奇怪怪真搞笑。小蝙蝠腿小小，黑黑的小外套，睡觉倒着挂树梢，暖暖的不会掉。小动物们要睡觉，奇奇怪怪真搞笑。小金鱼吐泡泡，大裙子飘啊飘，睡觉瞪着大眼泡，一动不动睡得好。小动物们要睡觉，奇奇怪怪真搞笑。猫头鹰静悄悄，大白天睡觉觉，喜欢睁着一只眼，神神秘秘像小猫。小动物们睡觉真搞笑。午安，我的逗乐宝宝。逗乐，妈妈要送你一个神秘的礼物哦。哇，这是什么呀？这叫木吉宫丁纸玩具。你猜这个能压出什么呢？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我呀！我们一起给逗乐贴上眼睛，好不好？好。还可以换各种各样的衣服哦。我家有几件公开出事衣裳。妈妈，我知道还有一种特别特别好玩的玩法。宝宝喜欢的小游戏都在这儿呢，扫描二维码或者微信公众号搜索逗乐之家，小朋友可以找爸爸妈妈来帮忙哦，快来和我一起玩吧。爸爸妈妈，我们再玩一次吧。小动物们要睡觉，奇奇怪怪真搞笑。火烈鸟个高高，粉粉的小外套，睡觉只用一只脚，稳稳的不会倒。小动物们要睡觉，奇奇怪怪真搞笑。
小蝙蝠腿小小，黑黑的小外套，睡觉倒着挂树梢，暖暖的不会掉。小动物们要睡觉，奇奇怪怪真搞笑。小金鱼吐泡泡，大裙子飘啊飘，睡觉等着大眼泡，一动不动睡得好。小动物们要睡觉，奇奇怪怪真搞笑。猫头鹰静悄悄，大白天睡觉觉，喜欢睁着一只眼，神神秘秘像小猫。小动物们睡觉真搞笑。午安，我的逗乐宝宝。小朋友们，你喜欢我们吗？喜欢就把我们带回家吧。逗乐官方正版公仔上线了，扫描二维码关注微信公众号逗乐之家，打开逗乐微店就可以购买公仔哟。最聪明的星儿哥，爸爸妈妈一起玩吧。小企鹅乐园腾讯视频儿童版，宝宝开心，妈妈放心。